我们一样。看，我们这又可以。我们这款 USB 的电刻笔哦，它最大的特别当然是它可以接这种行动电源，用 USB 接行动电源，然后它是可调速的哈。行动电源要先打开，然后可以转到，它可以由慢而快，它是可以调速的。一样是日本的马达，所以非常的安静。它的扭力啊，比这种电池型的会大很多，而且我们的电刻笔它附有这么多的磨头跟钻头，磨头跟磕头啦，钻石头，然后扭力会比较大，然后可以控制它的转速来配我们的使用。然后我们的握把，你看它很轻，很好握，所以它会很好控制。它的握实的是比一般的电刻笔更人体工学更好握。我们调到最高速。它的控制非常的好控制哦，就很容易照我们的意思去刻出我们要写的字。假设我们像这样，看我们刚才刻的顺利，它就很好控制，而且很好握持。我们可以调慢一点，感觉又不一样了。假设我们一样。看，我们这又可以随着它不一样，它是无段式的，可以调整哦。看我们的材质哪一种，我们调成我们比较好控制的转速，所以这一款是好控制很多哈。我们可以很容易控制，你看我们三个顺利，我们写起来转速不一样，它就不一样了。一样哦，我们可以在上面写字哦。我们听的声音非常的小声，又很安静，很安静稳定，很好操纵。然后拆换的时候再压住，它就不会动，转动它就可以把它钻头给取下。我们有很多种可以替换哈。假设我们用这钻石磨头，一样插进去，压住，在这个就可以固定，然后就可以转紧。确定转紧了，我们就可以来开始。你看它的磨头，这最高转速非常的稳定哦，而且很安全，它不会伤到手。它并不会伤到手，也可以磨指甲。也很适合美发的美甲来磨指甲哦。很安全的，不会伤到手哦。有这么多种磨头可以选择，圆的、尖的、三角形的、金刚砂的，还有钢刷，还有一般的刷子。